吴烟，你们，嗯，这是我男朋友，我们在约会呢。苏老师，苏大神，您老行情好就陪我演了这出戏了吧？啊，谢谢。我还没演一场戏呢。 三小姐，请你自重。哎，饿了，你这你脑子饿糊涂了，这人。苏念清。

你要让我放开也可以，你跟我回去，把话跟他说清楚。我刚才说的不是实话吗？嗯。是吗？你怎么是这种人啊？都看看去，哎、哪种人是啊？<你>是啊。什么人都有。你怎么能是这种人呢？你说我为了你跟家里面人闹翻了，跟你来到厦门，你说会好好对我的，还说会做个好爸爸。 你怎么说走就走，要去和那个女人约会啊？这么可怜啊！看我到现在连饭都还没有吃，孩子跟我都还饿着呢。你说你怎么那么忍心，要出去拈花惹草？这老婆孩子都有了，还出去约会啊？太奇怪，了。你不是从小就只和我好的吗？为什么现在就和别的女人在一起？你说要是别人我也就忍了，可他偏偏就是我最好的朋友。 你们怎么能这样欺骗我？年纪轻轻的，真看不出来。男人长得这样，花心又马虎，可难受了。太多分了，三五爷，你先起来。我不。你想怎么样都行，先起来吧。我饿了，我要吃 KFC。 你穿着，行，那也不看了，走走走。我不冷。是那也得穿着，还是你想看我接着哭？穿。看你一直拿在手上，我还以为这衣服有多丑呢、啊。 穿上不是还挺好看的吗？走。我不喝碳酸饮料。 哦、嗯，刚刚是我脑子抽了，但是你也理解一下嘛。要是他们都信了的话，这事儿我们就算是翻篇了。你也算是促成了一段良缘，功德一件呢，会有好报的。我不需要。 你哭什么？嗯哼，演戏嘛，不得情真意切吗？说实话，嗯，嗯，我跟那个男生是发小来着，我爸和他爸是同事，就住在一栋楼里。 从小就一块儿玩。许倩呢，是从高二转来我们班的。我当时见到她的第一面，我都傻了。哇，这也太漂亮了吧，又白又瘦的。但是她这人吧，特别冷。我们俩做同桌的第一个月，都没说上几句话。可是自从那次音乐小考之后吧，老师。 呃，桑无烟嗓子哑了，说不出话了。这样，那桑无烟你下次再考吧。谢谢。后来我们就成了好朋友，放学之后总是在一块玩。许茜喜欢听电台，就一起听，我就也喜欢上了听电台。大家好。 感谢大家收听我们的节目。今天、哎。我妈说你爸妈今晚不在家，让我叫你去我家吃饭，聊一聊我们身边的故事。无论是欢乐还是悲伤的时候，好像都喜欢关掉灯，戴上耳塞，来。来，给你介绍一下啊，这是我的好朋友许倩，以后帮我多关照着点啊。啊，好、啊，你好，我叫魏浩。你好。 啊，还真是一点悬念都没有。东大心理学，随了我父母的愿了。软件工程，你要搞 IT 啊？我哪知道学什么？嗨，无所谓了，有个学上就行了。广播电视新闻学。 你不是要报金融的吗？我最后改了志愿。好，比我有骨气多了。好。我们上了大学之后也没变化什么，或者说是我自己觉得没什么变化。 大一的时候，他们两个就在一起组乐队了。魏浩一直都很喜欢玩音乐，那许谦唱歌好听，正好就做了主唱。啊，我呢，帮不上什么忙。哎，不过乐队的名字倒是我起的。日文的话什么嘛，这听起来多可爱啊！怎么样？我觉得可以。一票啊！我也投一票。两票啊！三票。 四票了，四票了，行吗？那桃子乐队的各位，吃完赶紧排练吧。好嘞。谢谢。洗过了吗？两杯。Nice。两杯，两杯，够了。我还是把他们当成最好的朋友，什么都会跟他们说，也总是让三个人在一起待着。 就连自己挤不进去他们之间了，甚至成了他们中间的障碍，都没有发现。 是啊，我是很幼稚。我刚才也在想，他们看见我有了新恋情，翻篇了，就也会。嗯，三无烟，你是菩萨吗？嗯，我是啊，我不光是菩萨，我还能佛光普照呢。要不要我动你一下？ 擦嘴，脏死了。这么好看的手帕，你拿来擦嘴，浪费。于小璐来电。喂。燕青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已经到福利院门口了。你接着往前走。 在第一个路口右转，再左转，门口有个 KFC，你在门口等我吧。吃饱了吗？嗯，嗯、哦。走吧。 亲，孩子他爹，学校见了。什么孩子他爹、啊？回家。所以说很奇怪啊，念亲对外界的判断，来自于。 气味和声音，所以他很不喜欢有浓郁气味的地方和吵吵闹闹的环境。可他居然和一个女孩从那里走出来。我看见的时候还以为我认错人了。问他，他也还是那副老样子，什么也不说。 金是谁？那他肯定不是。嗯，据我对他的观察，他要不是的话呀，他会直接否认的。哼，说的你对他有多深入了解似的。怎么，少女陷入爱情了？啊、哦，那倒也是不至于。毕竟呢，我还是见识过大风大浪的。我还得再观察一下。你可拉倒吧你,你！你都拉着人家说是男朋友了。我、我、我 我那个是，我那个是，是想在许仙他们面前撒下谎，那演一下戏嘛，是不是？他俩背着我暗度陈仓，让我那么不爽。但是我也不想让他们两个因为我而不在一起，浪费缘分。他俩还是因为我而认识的呢，那刚好苏念青也在嘛，所以呢，就用了那么一小下嘛。哎。 我看你啊，就是潜意识作祟，不然你说你到底在观察什么？我跟你说啊，我今天又看见那个姐姐来接他了，我今天是仔细的观察了一下，他<是>俩是真的好亲密啊，而且我觉得吧，那个姐姐长得是真的挺漂亮的，说话声音呢也很温柔，人呢也很好，声音也好听，哎，我要是个男的呀。 我喜欢所以说，如果他真是一金，那我们手里就有一个更值钱的大新闻了呀！啊，神秘天才词曲人的神仙恋情，这还不够耸动吗？我的天哪！你说你这一天都在想些什么？我觉得可以呀，真的可以，疯了，真的可以、啊，不可不认真,真的不可。 嗯，李老师，小薇的生日在这个月、啊。对呀、啊，学校要给当月过生日的小朋友都准备礼物，到时候他也能收到。哇。 也不知道他的生日会怎么过。宋老师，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去给小薇过生日啊？十二号，嗯，你有空吗？我下了班之后就会过去。我有个音乐会要去。 那就不行了，那算了吧。不过没关系哈，我会把你的心意带到来。 哎，吴岩，你来听这堂课，嗯，赶紧进去吧，马上打铃了。啊，好。水杯。啊，没事，李老师，您先进去，我去帮您拿。那谢谢啊。啊，没事没事。 让我看看。你等一下啊！什么东西？芦荟。对不起啊，我真的不是有意的。 你别生气啊！是吗？真的，我发誓。啊！完了完了完了，犯了死罪了这是！这可是弹钢琴的手啊！原来，芦荟的气味是这样的。你怎么烫成这样？接水的时候没注意被烫到 你也太不小心了，明天我给你买一个大的保温杯，你装好热水带过去，不要再自己溅水了。没事。了。还说没事，看着都疼。小鹿。嗯。可以麻烦你帮我买一盆芦荟到家里吗？怎么突然？ 是手好点了吗？对不起啊。你不是已经说过了？嗯，我请你吃个糖呀。你不吃甜的。那我下次请你吃咸的呀。吴烟。嗯。你不是找小薇吗？小薇来了。啊、嗯，好的，谢谢。 王老师啊，他找小薇，对，他给小薇买了挺多吃的。